我还有你笑容，这样吧，就让幸福过了头。戏剧男神刘以豪出道11年，终于打破禁令，开金口发行首张个人 EP。他也在这个周末分别在高雄、台北举办签唱会，以歌手的身份与粉丝近距离见面。除了献唱新歌《You》，更邀请粉丝一起庆功，喷洒上百个降落伞，象征成功征服唱片新领域。1万张的销售佳绩，靠每一个 You 来包容他签成，哇，好美哦！嗨，大家真的是久等了，然后现在太阳很大，请大家记得多喝水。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真的，一大早就来这边卡位，只为了见你一面。谢谢大家。真的好，刚才你的这个 baby 们表现得怎么样？100分，一百分是不是？没话讲。那你自己表现得怎么样？100分，不敢讲。谢谢大家。不如说，今天我们现场这么多，你知道60000人在这边呐、啊，我们就直接给他庆功庆起来，好不好？没有问题，没有问题。对呀、啊，因为有很多看不见的。喂，没有啦，没有啦，我乱说的啦。开玩笑。对，开玩笑。那我们录音的时候，真的是录到一半，忽然半空那首歌，录到一半，忽然怎么会有风的声音？真假的？对，然后那个房间又只有我一个人，然后那录音室又很大，然后来第二次的时候，我就说对不起，我可以先出去一下吗？因为后面都全黑，因为我录音就想要让自己真的是安静下来，我都会把灯关掉。对，然后让自己是最轻松的。所以你是觉得说录音过程里面你有碰到一些不可解的非自然现象？没有，就是在录音的那个老师那边就发现，哎，这什么声音？里面有风吗？这样子。哦，所以恭喜你，你要大卖了啦。刘以豪在签唱会上不止打破心魔完成演唱，粉丝福利也是给好给满，热情回应刘太太们的爱的告白。喜欢你演的戏，也喜欢你这次的专辑，唱歌很好听，祝大卖。谢谢大家的，你要再抽一下吗？你玩上瘾了是不是？蛮好玩的。好，那就抽到天黑好了。不行啊。好，再加嘛。因为大家很热。再加嘛一位，对，再加嘛一位。就这样。好，恭喜你发新 EP， 永远支持你。还开启刘卡索模式大秀化工，最后更是亲手将这幅独一无二的作品送给幸运粉丝。啊，我变成超人啦！哇，这是来自于以豪给 You 给他的 baby 们一个最棒的礼物。等一下我们就要抽出一位幸运的得奖者呢，请你上来亲自接过这一份礼物。抽到我的，你是如此的 lucky。哎呦，可以回应爱给我吗？手做动作摸。没有抽到也没关系啦，你们的爱是相通的。感动吼，到底是你幸运还是刘以豪幸运？他幸运。被问到上台前是不是超紧张时，刘以豪先笑着说这只是一块蛋糕，随后又马上自爆还是会紧张，其实刚刚还有一点小忘词呢。没有，我觉得就是一块蛋糕，一点都不紧张。没有啦，乱讲的。哎，真的吗？可恶，可恶。上台之前好像非常紧张，对，刚刚就真的蛮紧张的，因为这是第二次这样唱，因为昨天在高雄唱，然后今天上台的时候，刚刚在后台就一直深呼吸，因为我知道我自己一定会紧张，所以我一直不去想这件事情。但是当站在舞台上的那个感觉，真的跟自己平常唱歌的感觉太不一样了。对，其实刚刚有唱错一些东西，不怕，就自己练习的是足够的。最后就跟着偶像小编一起来欣赏刘以豪的 You 现场版啦！大家也别忘了，明天中午12点就可以在和乐音乐的官方 YouTube 上看到这首歌的 MV 喽。先倒数3分钟，等到下班的门口，忽然香味在身后，我假装没事，感情被捉弄。看你满足的手势，我也微笑摇摇头，不用说。这个 baby 属于我，每天都要 you 和你手勾勾，就是想要 you 的每位 I go， 无论世界就要沉默，我还有你笑容，怎么办？就是幸福过了头，喜欢你脑袋灵活。有一点无厘头，就像那天的你说，英文字母那个最像我。
我假装陷入沉思，看你等着我出糗。你会说，我用唱歌让你懂。我会说要 you 和你 show go go， 就是想要 you no matter where I go。如果时间就要沉默，我还有你笑容，这样吧。就让幸福过了头。